虽说暴风雪已经停歇，但气温仍在-50度左右，寒冷已经是他们的常态。维克的妻子从外面装了一袋积雪，由于没有流动的水源，他们的饮用水基本全靠融化积雪，因为没有任何污染，即使是雪水也是非常的清澈。没有煤炭的他们，燃料全靠木柴，砍柴做饭基本全是女人在忙活。每家每户的帐篷里都堆满了木柴。维克的妻子磨刀霍霍，冰冻的鱼肉切割下去，滋滋作响。妻子将白鱼切割成长条，红彤彤的炉火为帐篷提供了温暖。-50度的低温完美锁住了鱼肉的鲜美，充足的脂肪能让身体应对寒冷的天气。蘸上高热量的黄油，美美的吃上一口，幸福感瞬间爆棚。在这个极寒之地，生孩子成了他们最大的难题。维克的弟弟维克托已经是2个孩子的爸爸，但由于帐篷里晚上没电，这也导致妻子再次10月怀胎。即使妻子已经临近分娩，手里的工作始终